60多度的温度，我快要窒息了，已经挡风玻璃我就把它锤破碎了，但是还是无法打开，差点被反锁在车里。中国大陆这位特斯拉 Model 3的车主原本在充电站充电，但发现都没有正常充电，准备开走时车内整个系统大宕机，不止车子开不走，还让他受困车内10多分钟，好在附近有人注意到，砸破车窗救人。那人在快进入到昏迷状态了，我们最后是找了个木棒吧，把那个玻璃给他砸了，把人背出来了，全湿了，整个就是脚尖但是在滴水。让车主更气的是，事发2小时特斯拉都没人来处理，到场后测试紧急开关还声称正常没问题，里面有应急拉环，应急拉的时候当时拉地了吗？它有拉了地下就没拉到后面，把门打开下来拉个洞了。路媒说，特斯拉打开车门的状况在中国大陆有不少车主都受害，这回疑似是因为电池断电。初步检查的话就是12伏的问题，但是的话你这个数据方面，因为它已经全车断电了，没电了，就上传不了，就等后续再做一个详细的检查。特斯拉 Model 3在中国大陆制造销量今年屡创新高，但事故争议也没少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